位观众好，我是虞姬太太，欢迎各位与我一起分享娱乐新闻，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他曾与刘銮雄称兄道弟，14岁辍学，27岁成为地产富豪，20多岁游走于万花丛中，只会追寻爱情，不少香港女星都屈服于他的金钱攻势。他的人生短暂且绚烂，33岁面临宣布破产，47岁猝死。他就是辉煌如同烟花般转瞬即逝的香港短命富豪罗兆辉。出生于中国香港的罗兆辉并不像其他富豪那样出身优越，他的家境并不富裕，就连普通家庭都算不上。都说穷人家的孩子早立足，但罗兆辉并非如此。小时候的他经常在课上捣乱，还多次参与学校的打架斗殴，以至于老师对他都没有太好的印象，闯了祸也会将错误怪罪在罗兆辉这个坏孩子身上。在读中学的时候，罗兆辉与班上的一位同学因为一些言语上的矛盾大打出手，弄得班级里一片狼藉，之后他就再也没有回过学校。那一年罗兆辉刚刚14岁，在大人的眼中还是一个小孩子。他辍学开始在社会上工作，只要有钱赚他就会去做，刚开始给一些高级场所做保安，每天都能接受到那些进进出出的客人的白眼，有些人心情不好会直接对着他们这群下层员工进行人身攻击。做了一段时间之后，罗兆辉又去做了推销员，每天保持8个小时的微笑，耐心地给别人推销产品。虽然这个职业并没有做太长时间，但是他也因此掌握了说话的艺术，在与人交谈的过程中能够快速地抓到对方的喜悦点，为他以后从事房产销售做足了铺垫。在下层社会工作了一段时间之后，年仅16岁的罗兆辉就凭借着出色的口才和超神的经验进入了一家房地产公司。上世纪80年代，香港的地产经济突然兴起，一大批的富商都将手伸向了炒房行业。刚刚踏进地产公司的罗兆辉也看到了这一现象，他开始在地产公司蛰伏，偷偷地学习了一些致富的妙招。慢慢的，罗兆辉凭借着自己过人的语言交流能力卖出了许多套房，在他手下的房子几乎就没有卖不出去的。当时地产公司的老板看到罗兆辉的业务能力超群，立刻就把他提升到了经理的位置，从事豪宅的销售，希望他能为公司创造更多的财富。但罗兆辉并不满足于此，在他推销豪宅的过程中，他见到了香港著名的富商刘銮雄。至此，罗兆辉的心里生出了一个想法，他想要成为刘銮雄那样的大富豪。为了能够得到刘銮雄的赏识，罗兆辉四处打听刘銮雄的喜好，就连他身边的情妇都摸得一清二楚。当时的刘銮雄喜欢收藏古董，但是古董市场并不是有钱就能够买到心仪的宝贝，更多的还是要看运气，毕竟有些古董一生都难见一次。罗兆辉想到这里，开始研究古董市场，终于在一段时间的努力之下，他找到了一件罕见的古董玉器。于是罗兆辉将自己的所有积蓄变卖，并且还借了一部分的外债，从收藏家的手中高价买出了那件古董。在第二天，罗兆辉托可靠的朋友将自己的宝礼送到了刘銮雄的手上，没想到罗兆辉这一赌果然赌来了万贯家财。刘銮雄收到这份礼物非常开心，公开把罗兆辉带在身边，第一次投资就让他赚了个盆满钵满。从此罗兆辉就跻身于上流社会，成为地产界的一位新秀。1991年，罗兆辉看上了一栋旧楼，重庆大厦。当时这栋大厦经历过一场火灾，又破又旧，并未被人另眼相看。但是罗兆辉一眼便觉得这栋废弃大楼可以用在赚一大笔钱，当即便向大哥刘銮雄借了一部分的钱，用 1.4 亿的价格购下了这栋大楼。然后罗兆辉对这栋大厦进行了一番改造，耗时2年，花费2000万装修，最终改名为易法士广场，以 6.8 亿的价格转手卖出。罗兆辉凭借着这样的赌净赚了5个多亿，成为了香港赫赫有名的地产大亨。很快罗兆辉就成立了自己的产业，离开刘銮雄的他也学着寻觅佳人。他第一个看中的便是新加坡小姐冠军孙家军。当时的孙家军凭借着独特的气质和出众的容貌，一出道便出演了周星驰的电影，成为了名副其实的星女郎。
罗兆辉在看到这位妙龄少女之后，对其发起了猛烈的追求，不光送花送包，就连房子车子都随手送人。但在情场混迹多年的孙家军也是有着很强的定力，硬是让罗兆辉追了三年。之后他经常带着孙家军参加各种各样的活动，俨然是一副幸福的模样。不过这段感情并没有走到最后，罗兆辉在热恋期过去了之后，很快便厌倦了这种索然无味的二人生活，于是他开始寻觅新的人选。这时香港小姐出身的樊一敏进入了他的视线。樊一敏是何许人也？他因港姐选美出道，迅速跻身于演艺界的上游，出演过太极宗师，在当时也是当之无愧的俏美人。罗兆辉追求女生有一个原则，那就是用钱砸。他曾经说过这样一句话，揭露了香港影视圈众所周知的秘密，你给他100万，他可能不会就范，给1000万，可能也不会另眼相看，但你如果给他1亿、2亿或者10亿，他不可能不乖乖就范的，这不合理的，不就是睡觉吗？和谁睡不是睡？这样大胆的言论就是罗兆辉做事的依据。他凭着一掷千金的方法得到过香港众多美女，有参演过《倩女幽魂》的麦嘉琪，还有 TVB 演员主持人任港秀。这些不同类型的美女中，令罗兆辉印象最深刻的便是袁咏仪。当时19岁的袁咏仪在90年代港姐选美中获得了冠军，并获得了最上镜小姐称号，一时风头无两。但年轻的女孩子又怎么能经得住大把大把金钱的诱惑？罗兆辉将袁咏仪划分在自己的射程中，用100万打动了她，两人顺利地谈起了恋爱。不过罗兆辉此人的恋爱道德远不如他大哥刘銮雄，在得到家人之后便心生厌倦，故意冷落折磨对方。袁咏仪和罗兆辉恋爱后2个月，看清了这位地产神童的真面目，迅速地抽身离开，去寻找自己的幸福。袁咏仪离开之后，罗兆辉非常生气，他曾一度用金钱想将对方留下来，但是最终却无济于事。内心不满的罗兆辉在袁咏仪和张智霖结婚之后，曾打电话给张智霖，用一种调笑的语气说道，我曾经用100万包养过你老婆2个月。但是张智霖并没有上罗兆辉的道，反而语带悔恨地说，我只恨自己没能早点认识亮亮，让他受了那么多伤。袁咏仪在得知罗兆辉的无耻行径之后，在节目上回应道，我当时只是觉得和有钱人谈了一场恋爱，当时年轻，觉得爱情大过一切。夫妻两人的一致对外，罗兆辉包养袁咏仪的谎言不攻自破。颇有野心的罗兆辉还曾经挖过大哥刘銮雄的墙角，当时正巧刘銮雄和李嘉欣因为结婚的问题闹起了冷战，刘銮雄抱着女神不能太惯着的想法，一个人就到国外去散心，将绝艳美女李嘉欣生在了香港。迷恋李嘉欣美貌的罗兆辉趁虚而入，频繁地出入李嘉欣的豪宅，还很大手笔地送房送车，最终征服了李嘉欣，两人有过一段时间的荒唐恋情。富豪绝不可能只盯着一个人，在得知袁咏仪、李嘉欣无法回到自己身边时，罗兆辉再次踏上了新的征程。这一次他将手伸到了演艺界的大明星刘嘉玲身上。当时的刘嘉玲从一位港票小姐一路攀爬，最终成为了香港炙手可热的女明星。刘嘉玲满足于明星演戏赚到的片酬，想凭借着炒房炒股赚大钱，成为女富豪。罗兆辉和大哥刘銮雄非常欣赏刘嘉玲这股子拼劲儿，经常带着刘嘉玲一起赚钱，有时候还送给刘嘉玲房子。虽然当时的刘嘉玲已经在和梁朝伟谈恋爱，但是她并没有避讳媒体，总是被媒体拍到和一些富豪喝酒玩乐。因为这样，梁朝伟经常和刘嘉玲冷战，但是互相爱着对方的两人总是能在事情讲开之后重归于好。在众人觉得梁朝伟被戴绿帽子之时，他对着公开的媒体采访说，我非常相信刘嘉玲，他和那些人不过是逢场作戏罢了。关于刘嘉玲和罗兆辉之间恋情的详细描述的确没有很多，毕竟我们这位神童辉一直穿梭在万花丛中，不会在某一朵花前停留太久。之后罗兆辉便开始了大胆的玩法，会带着自己的新欢名模 Daniel 去参加一些地下活动。罗兆辉沉迷于玩乐，对于市场上消息的灵敏度下降，
在1997年金融危机爆发之时，直接赔了20亿，产业一度崩溃。还好刘銮雄并没有忘记自己的小弟，多次在罗兆辉困难的时候伸出援手。或许是命运使然，罗兆辉在金融危机之后继续翻身，不顾大哥刘銮雄的劝阻，执意要投资东方红地产，花费10多亿来购买这片看起来能赚钱的楼盘。但是罗兆辉想凭借一己之力来扭转金融危机，这几乎是不可能的。很快股市一跌再跌，他所购买的地产一落千丈，在东方红楼盘购买过的群众纷纷退房，罗兆辉不得不变卖家产再渡过难关。最终在他卖完所有能变卖的东西之后，还亏欠了债务3亿港元。曾经的罗兆辉有多辉煌，有多霸道，现在的他就有多穷困潦倒。由于罗兆辉在曾经待人不善，在他落魄之后，不少债主都趁机踩上一脚，每天从早到晚的催债电话不停。2000年，罗兆辉的所有产业破产，一代神童就此没落。在21世纪的钟声刚刚敲响之时，罗兆辉在自己的游艇上烧炭轻生。不过刘銮雄依旧没有放弃他，在意识到罗兆辉的反常之后，他带着许多人将罗兆辉从死神的手中夺过，鼓励他重新站起来。但经历过人生大起大落的罗兆辉早已经回不去从前了，他每天都靠着违禁品来麻痹自己的神经，在云里雾里中梦回自己辉煌时刻。生无可恋的罗兆辉将自己这10多年来玩过的女星爆料了出来，虽然只说了对方的姓氏，但详细的描述还是让群众猜出了大概。后来罗兆辉为了赚取杂志社的高额酬金，将香港许多富商的秘密新闻通通爆料出来。这一猛料的爆出，使得整个香港一片哗然，不少富豪纷纷将枪口对向了罗兆辉。无奈罗兆辉只得逃到了法国，拿着大笔酬金在那里继续自己荒淫无道的生活。直到2007年，罗兆辉再次出现在了大众的视野中，不过这次他并不是东山再起，而是因为吸违禁品被警方抓获。在确凿证据面前，罗兆辉锒铛入狱。2011年出狱后的罗兆辉因为心脏病突发，死在了一栋律师楼里，结束了自己短暂且绚烂的一生。罗兆辉可谓是跌宕起伏人生的代表，他从一穷二白变成了家财万贯，从顶级富豪沦为阶下囚。人生无常，有时候看似美好，辉煌的背后藏着许许多多的诱惑，只要稍有不慎，就会落入万劫不复的地步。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虞姬太太的视频，欢迎点赞、分享视频，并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